有个听众朋友们呢，这个跟我们留言讲说，他生完小孩之后呢，一咳嗽就会漏尿，怎么办？应该要怎么治疗哦？其实这个问题呢，我们在好几个月之前已经请过专业的医生来做解答。那像刚才有狗狗有类似的问题哦，那我们赶快再请一位这个专科中的专科，这是我们 City of Hope 的钟培佳医师。钟培佳医师呢是专门是这个 City of Hope 希望之城的泌尿科医师哦，那是妇科里面的泌尿科，非常的专业哦。我们赶快再次把他请到我们的无事不登三宝殿，请他帮我们解说一下这问题该怎么办呢？钟医师你好。嗨，你好。感谢你耶！这个上次我记得至少这个1年之前你有解答过这个类似的问题，可不可以这一次再帮我们解说一下呢？可以啊，就是如果是生完小孩咳嗽打喷嚏的尿失禁如果通常我看到这种病人的时候会先做检查嘛，然后看是不是那个发生什么问题，应该怎么治疗？对，骨盆腔的地方生完小孩是不是阴道被撑开了，或是有没有膀胱下垂的问题，或是肌肉松了，子宫下垂的问题嘛，然后帮他做验尿，看有没有尿道感染啊，或是膀胱感染，然后呢会再做膀胱的测试。那如果所有的测试都结束呢，确定说膀胱没问题，然后膀胱没有下垂，然后没有retention 就是有尿不干净的问题的话，然后确定说是这个叫做动力型的尿失禁，这就是其实不是膀胱的问题，是尿道的问题。因为尿道有一个肌肉叫 urethral sphincter，那个就是一个肌肉，它会撑着你的尿道，所以你如果它一切都function 正常的话，你咳嗽打喷嚏，它会让尿道缩紧，然后尿就不会跑出来。可是有时候生完小孩尤其是自然产，那个整个阴道膀胱的那个尿道的肌肉全部被撑开了，变成肌肉松弛嘛。那如果确定是这个的问题的话，有好几种医法。第一种医法就是继续观察，有时候过了几个月，每个人的状况都不一样嘛。有的人刚生完小孩会有这个问题，那过完几个月这个问题就没了。这可以。所以第一个 option 就是观察，第二个 option 呢就是可以做复健，这个叫 pelvic floor physical therapy，运动吗？运动吗？就是骨盆腔的运动。然后在那个可以买那种 over the counter， 它也有卖那种一个 vaginal kit， 就是阴道的 kit， 你可以塞到阴道里面，它会撑着你的尿道。可是呢，就是要每天都带着这样子。那有没有更积极的？第三个方法就是可以做手术。那手术里面有很多不同的手术，最简单又最快又最有效的方法就是一个手术叫 mid-urethral sling， 就是10分钟就做完了，开一个2公分的小洞，然后在尿道放一个支架，然后撑着尿道，然后这个是非常有效的手术。所以这有没有分年龄层啊？比如说我的这个阿嬷今年都已经70岁，但她真的有这个困扰的话，长辈是不是也可以去做呢？还是说这一定是要年轻人刚生完小孩？任何人都可以做都可以，也都是10分钟很快解决的小事情而已。哇，太好了！因为为什么一直催着我们的钟医师呢？真的不好意思，我们节目真是到最后已经没有时间了。那希望呢，我们赶快再可以跟你约时间，多讨教一下类似的问题。